什么声音？什么声音？我不能动了 ！Oh my god! Oh my god! 哦、oh, ，他能破坏那些方块的哦！哇、oh, oh, ，我不能动了！等一下，生存一百天。Good morning， 各位，欢迎回到来噩梦岛生存一百天的第四集。那么我们目前是来到了第34天了。OK， 我知道你们在想什么，你们是不是觉得这个世界有点太简单了？这个世界的怪物都没有什么厉害呢，对不对？我就知道你们是这样想的，所以我做了一个决定，为了增加这个世界的挑战性，我决定了。我不再回家了，我就出门探索整个世界，一边冒险一边生存下来。如果你不知道的话，在这个生存一百天的系列里面，我只要一死掉，整个系列就结束了。 OK， 虽然我的装备不是很厉害，但是我觉得已经足够了，因为目前为止我都没有遇到太可怕的怪物之类的啦。那么你们准备好了吗？ Let's go。 在那之前呢，我还有三粒钻石，我是想要看呢、哦，这三粒钻石我可不可以做一把剑什么的？可以做哎，可以做哎，我要这一把剑哦，肯定的咯。最强还是这一把剑，我只是喜欢这一把剑罢了，其他的都不是那么好。来了 ，Let's go， 钻石刀也做出来了，然后我们最后要做的。做一些简单的附魔罢了，我只能附魔一次罢了，好不？就这样，锋利一，就这个吧。Let's go！ 呼，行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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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我相信你们都准备好了吧？我们直接出门吧，我不再回家了，我们就一直往这一个方向走，好不好 ？Let's go！ 小乌鸦好可爱哦，嗯。Let's go， 杀光光这些牛，我就不用害怕没有食物了。谢谢，你们的数量太多了。我相信每一个地区都有不一样的怪物的，所以我要到处的去看看。嗯，这一艘海盗船我不是之前来过的吗？它上面怎么有一个骷髅人呢？哇，我之前来的时候没有的嘞。嗨，是不是有人在这边呢、啊？我刚刚看到一个骷髅人的。哎，你好啊，你是这边的船员吗？哦，他还戴着帽子的呢。哦哦哦，不要那么生气嘛，先生。不要那么生气嘛，为什么他有个帽子在他头上的，可是他没有戴着那个帽子的，这好奇怪耶。你是船长吗？你死掉了之后还是待在这个船上吗？你真的太可怜了，我真是为你感到伤心啊，你知道吗？真的太可怜了。嗯嗯。哎呀，我不是要睡觉的，妈妈的呀！我不小心按到那张床了。好了，他们的船都是垃圾的，我不看了，没有什么好看的。哇，这是什么？螃蟹吗 ？Oh my god， 好可爱哦 ！Oh my god， 这个世界还有螃蟹的，能吃的吗？他们？ What？ 我能吃掉你吗？请问？看你那么可爱，我有点不舍得动手。可是你看起来也蛮美味一下，你知道吗？ Huh？ 我能吃掉你吧？我能吃掉你吧？啊，我忍不住了啦！他什么都没掉哎 ！Oh my god， 没有掉东西耶，我以为他还掉他的肉什么的。Oh my god， 抱歉了，这样的话我不应该杀他了。这边有块陆地，我们过去看一下吧，应该都是没有什么的了。啊 ？What is that？那个在动的是什么？哟，哇哇哇哇！这什么玩意？哦哦，你又是什么玩意 ？Oh my god！Oh my god！ 你们是什么玩意 ？What？ 消失了？你
你们是什么？我砍死你！哦 ，What？ 什么玩意啊？他们消失了。我这个真的不明白哦。我基本上都是一直往同一个方向走罢了。哇！那个又是什么？那个飞在空中的。Hello， 你是好的还是坏的呢？他没有攻击我哎，你不攻击我，我攻击你啊，笨蛋！哦，他丢东西过来了。哦，哦哦哦哦，你丢不中我啊！什么声音？你丢不中我啊？哦，什么在打我？啊，是他在丢我吗 ？Oh my god， 好痛！你这个笨蛋呢、啊？啊！不要跑！我妈妈的孩子飞来飞去。有种不要跑啊！虽然杀伤力不高，可是他这样飞来飞去有点麻烦。哎呀，砍不中！砍中了，砍中了啊！痛啊喂！让我吃个面包。打得过的，他的杀伤力这么低。过来呀、啊，过来呀、啊！啊，妈妈的呀，挡！啊，还可以挡了他的攻击。不要跑，可恶啊，飞来飞去。Oh my god! Come on! Come on, man! Come on, man! 我打不到他，没有弓箭啊，我只能靠我的。妈妈的，笑我，他还笑我啊！什么？哦，他死了，不是很厉害罢了，只是有点吓人罢了。我还以为他是什么 boss 啊，都是这个程度罢了。哦，这边又有一只哦，这一只没有人在骑着它。哇、哦，他想干嘛？你没有主人的还要攻击我吗？妈妈的呀，又天黑了呀，各位。没有看到什么可怕的，我刚刚好像看到有东西在动哎，我没有看错吧？哦 ，What is this？ What is this？ 好小只哦，好可爱哦，这是什么来的 ？What？ 它发出的声音也好可爱哦，我可以养它吗？哎，你呀、啊。因为他好可爱啊，那个声音。你要去哪里？哦 ，Oh my god， 吓死我咩！人家在看东西的时候，妈妈的那个女鬼又来了。你烦不烦啊，女鬼？过来这边啊！你打扰我看东西啊你！啊，我砍不到他。Come on！ 啊，你个死垃圾！为什么你一直跑？为什么？Oh my god， 他跑得超快的！喂喂喂喂喂，去哪里？去哪里？你去哪里？好可爱，好小只哦！你要去哪里啊？没有地方给你跑啊 ！Hello， 他真的不理我的哦！你要吃小麦吗？要吃小麦吗？不要再跑了！What are you doing？ 他不理我的嘞，我看算了吧。这前面好多怪物了 ，OK， 我走了啦。啥都没有，啥都没有，啥都没有，没有没有。What is that？ 又是什么玩意啊？这个鳄鱼吗？然后那个又什么？先生，你站在那边做什么？你养的吗？这个鳄鱼？哎。你是友好的鳄鱼吗？哎，跟你说话 ，Oh my god， 笨蛋，我看你也没几厉害啦。哦，你想要吃掉我吗？你觉得你做得到吗？那是不可能的事情。然后你又是什么 ？Oh my god， 不要来打扰，我好硬啊喂，我那么硬啊，这些鳄鱼，我要砍差不多十下才死哦，而且不是一只罢了，
哇，这个鳄鱼好像 boss 酱啊，好硬啊喂。嗯，妈妈的，不要再咬我了。嗯嗯嗯嗯嗯，救命啊救命啊，真的要死了，真的要死了。你们想干嘛？你又想干嘛？你又想干嘛？嗯嗯嗯嗯嗯嗯，好痛啊喂，好痛啊，这个鳄鱼一直咬我啊。我的血量啊，我不会那么轻易死的，你们放心，让我吃个面包。来，先生，你很厉害吗？你一直追我，追我，追我，又不是很厉害，一直追我干什么？黏骨，我要你的黏骨来干嘛？不是很嚣张的吗你哈？嗯嗯嗯，真以为我怕你啦？嗯嗯 ，Oh my god！他的攻击还带击推的，妈，嗯嗯，妈妈的呀，嗯，哦，拿到他的鳄鱼皮了，说不定鳄鱼皮可以做什么东西。Oh my god！ 你又做什么？够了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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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真的是多怪物啊喂！然后这个先生为什么在森林里面的呢？喂，什么？他写着英文呢？我要用绿宝石来跟他买骨头。先生，你当我是富豪是吗？先生，三个绿宝石换你那四个骨头啊！我看过黑伤，但是我从来没有看过你这么黑的伤。嗯，目前遇到的这些怪物也好，鳄鱼都好，我都可以应付得了哎，太可笑了，各位，一切都太轻松了啦，能不能给我一点挑战性呢？哇哇，什么声音？哦，那个水里面有东西哦。What？ 你是什么食人鱼吗？哦哦哦，还要跳上来的。嗯，那么嚣张，妈妈的呀！我给咬了我一口，可是还是很弱啊，砍一下就死了。我想要看这个世界的 boss 耶，可是我又不知道哪里找哦。有没有 boss 我自己也不知道啦。虽然说我不能死，但我总不可能一直在家那边睡觉睡觉这样子度过每一天的嘛，那样肯定算是不公平了了嘛。让我再找找看可以找到什么吧。不知不觉我们来到雪山了，看看有没有奇奇怪怪的生物。那个是什么来的？那个是冰块吗？诶，不是冰块来的咧，会动的咧，我看到那个东西。哎呀，我的船。哎呀，算了吧，反正我可以再坐过出来。这个又是什么玩意啊？不是冰块来的嘞，这个东西。What what the？ 哦哦哦哦哦哦哦！那么激动干嘛？哎呦！哇，他们剩下那个尾巴还会攻击我的，然后我拿到碎冰。什么怪物啊这个？嗨！你们还是很弱哎 ，Hello， 好弱哎，砍两下就死了，弱到半死，完全不是一个挑战。嗯，各位，又天黑了，哇，这个天空好美啊、哦，这个是他们添加的吧？好美啊、哦！呦呦呦，那个是什么来的？呦，那个什么来的 ？What the is that？哎呦，他爬得好快哦！什么来的？这个我看到他了。哦，哦哦哦哦哦，好快哦，这个东西。哦，好吓人哦，他跑得那么快。怎么你爬来爬去啊？你以为我怕你吗？过来单挑。呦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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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呦，你不要跑，你不要跑，你害怕我吗？啊？你害怕我吗？哎呦，他爬得超快的哦！你过来呀、啊！Oh my god， 你好恶心啊，那样子好恐怖啊。你又是什么玩意？走开走开走开。哎呦，恶心啊，他这样爬来爬去。你下来呀、啊、你笨蛋。嗯嗯，我砍不到他。哎呀，我砍不到他，他太快了他动作。嗯啊啊，我砍到你了。嗯，哦哦Oh my god， 它好像蜘蛛这样，可是又不像蜘蛛，好恶心啊这个东西。My god， 嗯嗯嗯，哦，它跑了，它跑了。这什么？你没有血了吗？
他在做什么？呦呦呦，我不知道他想做什么，他刚刚好像想要召唤东西是吗 ？Oh my god！ 呦，好恐怖啊、哦、那个东西 ！Oh my god！ 我感觉这一个怪物应该出现在恐怖版才对哦。哎，女巫你好啊，先生，不要扔药水给我，先生，走开，走开，你们都是垃圾。我看今天我就在这边睡觉吧。What the？ 哦，我一睡醒就看到你了，嗯。哦，他卡在树那边了。你好笨哦，你好笨哦。说实话，你知道吗？这样对你来说也不公平吧？过来这边吧，过来这边单挑。你卡在那边吗？来，我放你过来。来呀，哎呀，哇，来单挑啊！嗯，好弱啊，各位，我砍他五下吧，他就死了啦。真的好弱、哦，说实话。各位，又天黑了呀。我现在在这边呢，是想要烧一些肉的，我也没有食物了，目前都没有遇到什么。我们又来到这个沙漠了，我看到前面是有一个沙漠神殿呐、啊，我会过去拿掉里面的东西了。不过沙漠我已经来过很多次了，我相信应该没有什么怪物的了。好了，我看够了吧，不等了，就这样先吧。来，我们过去沙漠神殿看一下。一大堆的怪物全部落到半死的。哇哇哇，等一下等一下， Oh my god， 为什么有 boss 的？等一下，我不是找你们，走开，我的血量，我的血量， No， 你们给我走开，我不是要找你们啊，危险危险，我的血量。这个女鬼是一个大问题，她一直让我不能动。等一下先，我刚刚看到有 boss 的那个血量出来了，一定有 boss 在前面还是什么的。你快点走开！走开啦！你很烦啊！我很讨厌你啊！这个女鬼啊，你毁掉我了！你毁掉我了，你这个女鬼！嗯 ，Oh my god， 我很讨厌那个女鬼哦，我真的很讨厌她哦。她的攻击很麻烦呢，她可以让我不能动啊，太难受了。我都还没有看到那个 boss 就差点要死掉了。我觉得那个 boss 应该是在这前面 ，OK？ 问题是我要过去吗？我说过的嘛，我不能一直害怕嘛，我要过去看那个 boss 到底有多厉害。先让我烧更多的肉先，不要再过来搞我了啊！我警告你啊，你很烦啊你，你很烦啊你这个女鬼，还有你也是。我要去看 boss， 你们一直来顶着我。如果真的要打 boss， 我肯定要准备多一点肉啊。然后我不确定我要不要睡觉啊，我害怕我睡觉变天亮了。那个 boss 就消失了，我好像看到他写着什么恐怖的木乃伊什么的。如果我走前一点，有那个血条出来，就证明那个 boss 在前面了。刚刚我走过来这边就有了，有吗？有啊有啊，恐怖的泥炭木乃伊。OK， 所以这个血条会出来，就证明它是在这个方向的。你们就是不能让我安心的烧一下肉的哦，死都要来打扰我的你们。啊、哦，你也是哦、嗯，一直放那个虫子做什么啊？你不无聊的咩？你不无聊，我都无聊啊。那虫子我看到都显了啊、哦，我有一个金苹果，我会吃掉它的了。如果是打 boss 的话。然后肉也差不多准备足够的了，我看我烧完这个猪肉应该是够了的了，因为我在这个世界这么久了，我都没有看过任何强大的怪物，所以我真的蛮兴奋的，不知道他有多厉害啦，说不定那个 boss 其实也是很弱罢了诶，虽然他写着什么恐怖的木乃伊啊。我准备好了，各位让我吃那个金苹果来。好，金苹果我吃了，前进。我不知道他在哪里，他说不定是在那个沙漠神殿里面是吗？哦，来了，
来了来了，恐怖的泥炭木乃伊。你在哪里？你是在那个沙漠神殿吗？啊，在这里吗？什么声音？什么声音？我不能动了。Oh my god! Oh my god! 哦，它能破坏那些方块的哦。哦，我不能动了。等一下，我不能动，我不能动。What is this? Oh my god! 恐怖啊喂！哇哇哇哇哇！你这个女鬼，你不要再来搞我了啊！我要打 boss 的时候啊！Oh my god！走开，女鬼，走开！没有你的事啊，女鬼，滚，滚 ！Oh my god！ 这个女鬼好烦哦！哦，她咬我了啊 ！Come on, man！ 我打得过的，我打得过的，你给我一点时间，给我一个地方站着，然后跑。啊，女鬼，女鬼 ！You！你知道我多生气吗？因为这够了，够了，够了，够了！女鬼，够了！你好烦啊！够了。那么这是GG 了，我有点不甘心。至少我给那个 boss 打死的话，我可能都不会这么的不爽。但是结果我是给那个女妖杀死了。那么我想这个噩梦岛的生存100天是到这结束了。那么关于这个噩梦岛生存100天，你们让我知道你们觉得怎么样吧。说实话，关于这个噩梦岛呢，我一开始是很期待的，但是就我玩到第二集的时候，其实就已经我有一点点的失望了，因为怪物真的没有什么好怕的，就所有的怪物没有太特别，又很弱。我想要的生存100天是很困难很困难活下来的，但是很明显这个噩梦岛并没有这么高难度的。我这一次死掉了是因为我已经决定不回家，一直出去冒险嘛。 OK， 我们也看到了各种各样的怪物，也看到了 boss 啦。蛮可惜的就是我都还没有看到那个 boss 几多眼就已经死掉了啦。然后你们也可以在评论下告诉我有什么模组我应该去看一下的啦，谢谢你们。好了，那么这个影片就到这了。这并不是一个好结局，但我必须遵守承诺啦。我说到必须做到的，我说过我死掉了之后这个系列就结束的。那么能否给这个影片150个赞，这样的话我就知道你们也喜欢这个噩梦岛生存100天啦。虽然这个噩梦岛是到此为止了啦，哈哈哈，大大力的点个赞，点个订阅，我们下个影片再见吧，拜拜。什么？你竟然没有看过阿浪哥从零开始挑战 Minecraft 的生存系列？你还在等什么呢？赶紧去我频道里面观看阿浪哥的 Minecraft 生存实况吧！我是如何从猛星玩到最后打败末影龙的？